大家好，我们家洗衣机已经2个多月没有清理过了。你们家洗衣机多久没清理了？咱今天清理一下吧。今天给大家出个详细教程哈。咱先把这个取下来哈。我们家是按住这个地方，这样一拿就可以了。能取下来的都取下来洗洗。看一下这里，其实还是挺脏的哈。用这个刷子去刷刷，够不着的话，我们又用毛巾哈，这缝里都刷刷的，然后毛巾擦一遍。刷干净之后放回去就可以了。下一步我们就打开这个地方，我们家这个一抠就下来了。这个地方拧要注意哈，打开之后可能会有水，如果你长时间不清理，这个水是臭的哈，这也是有味儿了。你看2个多月我们就这样子，看脏不脏？刷点哈，这很好刷的哈，就干净了。反复擦2遍，这里面也很脏的。这个一定要拧结实哈，这个拧不结实会漏水的。盖上盖子就可以了。下一步，我们洗衣机里面要放一块干净的毛巾。咱今天用毛宝的洗衣机清洁剂来清理，里面有一包蓝色的和红色的，都倒进去就行了。盖上盖子。我们再选择质感洁铜，但是有的是筒子结模式哈。开始就好了。洗衣机现在已经结束了，我们现在打开，湿毛巾正好再擦一下这洗衣机边缘，锃亮的。还有这外面这圈也要擦干，尤其这里面哈，它容易发霉。要每次清理完之后，我们擦一遍，这样还好一些。每次洗完衣服擦一遍更好，就不会发霉了。看看，干干净净的吧。这样洗衣机就清理完了。这个洗衣机门不要着急关上，通风就行了。因为我们在洗的过程都是高温修的杀菌嘛。大家还有什么清洁问题，这些评论区啊、私信我都可以哈。明天见。